大家好，我是刘翔。沃尔玛在周一的时候是下调了自己的业绩展望的，它预计 Q2 的运营利润率大约是 4.2%， 净销售预计会增长 7.5%， 而此前的预计是增长 4%， 同店销售额会增长 6%， 而此前的预计是增长 4%到5%。而基于当前的汇率，它预计今年的下半年将会面临一个18亿美元的逆风，预计 Q2 的营收会同比下降 13%到14%， 预计 Q2 调整后的 EPS 是会下降大约 8%到9%， 此前的预计是大致持平，预计全年的销售额会增长 4.5%， 而23财年的运营利润率大约是 3.8% 到 3.9%， EPS 会下降 13%， 而之前的时候它的预计是大约下降 1%。 而对于这个业绩下滑，沃尔玛是这么解释的：越来越多的客户开始跳过那些没什么大用的普通商品，而去购买生活必需的食品。公司预计在 Q2 的同店销售额不包括燃料将会增长大约 6%， 这个是比之前的预期 4% 到5% 的增长还要更高一些的。在这种结构性的变化是导致了公司利润率的一个下滑，因为这些食品的利润率是远低于电视还有服装等必需品的。而沃尔玛的 CFO 最近也表示，物价不断上涨正在影响客户的消费方式，预计今年下半年他们会减少对普通商品的购买。因为沃尔玛是这个零售行业的一个风向标，所以他下调了这个业绩展望，这就说明整个零售行业目前都面临着一个不小的业绩压力的。当然这个主要是因为这个通胀，因为物价的上涨，所以一些相对收入比较低的家庭也就不得不做出一些选择了，他们必须把更多的钱花在食品上，对于其他的商品就会减少这个购买了。而这也是沃尔玛所面临的问题，虽然它同店销售额是上升的，但是它的利润率却在下滑，这个增收不增利的趋势非常的明显。在几天前 Snap 的财报也爆雷了，它 Q2 的营收增长只有 13%， 一共是 11.1 亿，而市场预期是 11.5 亿，它净亏损也扩大了，从之前的 1.52 亿增长到了 4.22 亿，经营现金流也从负的 1.01 亿变成了负的 1.24 亿，自由现金流由负的 1.16 亿变成了负的 1.47 亿。公司还说将会放缓这个招聘的速度。当然 Snap 的业绩下滑肯定也和那个抖音的竞争是有关系的，因为抖音的崛起，它就对很多竞争对手的这个流量造成了一些的冲击。毕竟每个用户每天上网的时间都是有限的，如果他用抖音用的多了的话，那自然对其他 app 的使用时间就会减少。但我觉得更大的一个问题还是整个行业面临的问题，就是这个广告行业。因为现在很多公司都在担心美国经济会出现衰退嘛，所以他们就会减少这个对广告的投放。而我这个频道目前的 CPM 数据也是出现了明显的一个下滑，这就说明 YouTube 的流量的价格也正在下滑。最近还有一个不太好的消息，就是在23号 WHO 召开了一个记者会，宣布将猴痘疫情列为国际关注突发公共卫生事件。这个也是 WHO 的一个最高级别的一个警报。到了25号，根据媒体的报道，美国总统拜登也正在考虑将这个猴痘疫情列为卫生紧急事件。所以这么看下来的话，我觉得目前美国面临的这个衰退的风险，经济衰退的风险的确是不小的。这个上市公司的财报它是不会骗人的，而且美国的零售行业不停的爆雷，连沃尔玛也有点这个招架不住的意思了。而美国经济增长主要就是靠内需、靠消费拉动的，所以这个零售业爆雷肯定是一个不太好的兆头，说明这个通胀的确开始对美国的实体经济造成了伤害了。而如果很多的美国消费者因为这个物价上涨的压力，不得不把更多的钱投入这个食品中，而减少其他非必需品的消费的话，那很多行业都会受到冲击的，比如说手机、电脑、汽车、房地产、衣服，那这些商品的销量可能都会出现下滑。那最后美国经济可能真的就会衰退的。所以最近有很多的投行都在预测，
美联储在几个月之后可能就会反转自己的货币政策，可能就会由加息转变为降息的，因为它必须用这个降息来应对经济衰退。我觉得目前看的话，这个可能性的确是不小。其实美联储的内心是并不想这个大幅的加息的，因为目前美国面临这个债务是一个天量的债务，所以如果把这个利率提得太高的话，那么自己也会吃不消的。所以一旦美国的这个通胀能够压下去一点，那美联储很可能就会反转自己的货币政策，从加息转变为降息，从而来挽救美国的经济，也减少自己的债务压力。但这其实也是一种熟悉的味道。我之前介绍过1970年代美国的滞胀史，其实当时的美联储也是这么玩的，这一看到经济不行了，就马上又开始降息来救经济，结果最后搞的是美国的通胀一直压不下去，而经济也出现反复的衰退，那这个也就是著名的滞胀。而这个历史的确是有可能会重演的。看桥水老板Ray Dalio，他最近也一直说，美国很可能会重新出现这个滞胀，因为美联储要掌握好中间的这个平衡，这个是很困难的。因为现在不紧缩货币的话，那么通胀可能就会失控。如果你太紧缩的话，经济可能就会陷入一个严重的衰退。所以这的确就是一个非常两难的境地。所以Ray Dalio的判断就是，这个滞胀很可能会重演，之后美联储可能会搞得通胀也压不下去，而经济还搞衰退了。当这些宏观的问题它非常的复杂，其实也没有人能说得清楚。这一下头最核心的还是要重个股新大盘。我只能说目前的感觉就是这个美国经济的确有可能重现这个滞胀的，再加上一些我看好的公司目前的估值其实也并没有被打下来多少，并没有出现真正的好价格，所以我会选择继续等待一个更好的买入时机。好，今天就到这里吧。如果你觉得有帮助的话，请帮我点赞、订阅、分享。如果你想讨论一些投资问题，可以进我的频道，然后点社区。好，那我们下回再见了，拜拜。